今天到半山腰打一口85米的深水井。钻机安装好后，先开一个孔。我们采用的是空气前孔钻机，每天可钻井100到150米。第3根钻井管了，泥沙开始潮湿，水来了。35米开始出水了，希望今天能达到3泉水。加大钻孔深度，大水来了。起个井准备给东架交差，去下一个工地。